我们来看一下这道因式分解 x 4次方加2的6次方。这里边中间是加号，如果中间是减号，我们可以直接利用平方差公式对它进行因式分解。这里边构成不了公式，那么我们看一下 x 4次方可以看成是 x 平方的平方，2的6次方可以看成是2的立方再平方，这样就具备了 a 方加 b 方的形式。我们可以利用天项来构造完全平方，再给它加 2ab， 这样就构成了完全平方。下面看一下，这里边原式是 x 4次方加2的6次方等于 x 4次方，我们可以写成 x 平方再平方加2的6次方，可以写成2的立方再平方，2的立方等于8，也就是8的平方。这样就构成了 a 方加 b 方，我们再加一个 2ab， 也就是2乘8再乘 x 方，这样就构成了完全平方。我们再减2乘8乘 x 方，那么前三项由完全平方公式得 x 方加8的完全平方减2乘8的16，也就是16倍的 x 方等于 x 方加8的完全平方减16x 方，我们可以写成 4x 整体的平方，这样就构成了平方差公式。所以由平方差公式得 x 方加8加 4x 乘 x 方加8减 4x。 我们整理一下，得 x 方加 4x 加8乘 x 方减 4x 加8。到这里就不能够再继续分解了，所以最终分解成两个因式乘积的形式。